我的那个粉丝团都会收到很多私讯来询问我说来韩国要吃什么啊，有什么推荐的店啊。第一个我们来介绍的是润贤洞的人参鸡汤哦，这个是韩国人他们很常去吃的人参鸡哦，不要每次来都只去吃土俗村的哦，其实韩国人不会去排土俗村的，因为人太多了，他们使用的是用春鸡哦，那它的价格大概在350到450中间，看你要加什么，因为它里面也有鲍鱼啦，或者是它里面会有加一些海鲜类的哦，那就看你有没有这样的选择哦。再来就是我们来推荐第二间哦，第二间这一间长寿村呢，我一直以来都非常喜欢它。你可以看到它长得跟一般的人参鸡长得不太一样哦，它是煮完之后捞出来外面，然后把它剩下的汤底呢去熬成锅巴粥哦。长寿村呢，我最推荐的就是他们家的鲜腌泡菜哦，他们的鲜腌泡菜就会像你现在看到右边的这个长相的哦，吃完你可以再续，它跟一般的泡菜长得不一样，它的泡菜属于比较脆的，这个味道真的无法形容的好吃哦。然后再来这一间呢，它叫做其后汉方参给汤，它的名字本身就有汉方的意思，就是它是用汉方的药，就是所谓的中药来炖熬的哦。那这一间店呢，我吃过他们家非常非常多次哦，不是只有人参鸡好吃哦，人参鸡粥哦，浓浓的中药味哦，一吃下去就知道，就是完全没有在考虑金额放上他们的人参哦，而且它的粥里面是可以吃到坚果类的哦。那他们一般正常的人参鸡是长这个样子哦，叫清淡的味道哦。他们家的泡菜跟萝卜都超好吃，人参鸡因为本身没有很浓的味道哦，所以店家里面的泡菜一定要好吃，不好吃没有办法吸引到客人哦。然后呢，再来部队锅呢，一直以来都是来韩国大家都很想去吃，那大部分大家都去吃的是诺夫部队锅，诺夫部队锅已经红了很多很多年了，它的料真的不是很多，很能吃的人哦，2个人哦可能你要点3人份，因为它东西真的不是很多。这几年来都会推出，就是除了部队锅以外，旁边会加上猪排哦。除了这个以外，我最近发现他们的 menu 还有加上他们有 buffet 哦，他们家的部队锅的汤底很好喝哦，只是料不够多，所以如果你真的很喜欢吃部队锅，但是我又不想花那么多钱去吃加那么多料的朋友，可以考虑去吃 buffet 哦。下面我要介绍这间店啊，叫做松丹普队几给，我去的那一间是在江南清潭洞，然后它的店因为24小时，所以很多韩国的艺人在录完影之后，很常就会跑去这间店吃。我在这间店已经遇到无数个艺人了，所以很想去遇到艺人的朋友啊，可以考虑去这一间哦。这一间的部队锅长这个样子哦，非常妙的长相。有一个白老师的节目里面哦，也有推荐过他们这一间 ham 会整个放一圈，然后绞肉全部在中间哦，这个超好吃。他们家的味道啊，大概比诺夫的部队锅浓上大概2-3倍以上哦。很喜欢部队锅的朋友啊，真的一定要去试看看他们家的部队锅，不吃真的会超后悔。